历史的今天，2008年的缅甸纳吉斯风灾后，慈济以重点、直接、尊重的原则，援建仰光市还有昆阳公镇共5所中小学，而其中呢，在市区的顶干中第4小学是慈济在缅甸的第1所希望工程。当年风灾重创了有形的建物，但是没有创伤求学的意志，师生们克难中借用附近的佛寺上课。学校的重建是新的开始，也播下了爱的种子。好珍惜这用爱构筑的新校园。原本只是小学制，还升格为中学。在2009年6月启用之后，如今学生的人数已经突破上千人。非常破坏之后的非常建设，顶干中第4中学以一股优美的姿态，吐露着新校园的芬芳。从2009年启用后，班级数1年比1年增加，今年学生达1150位，老师也增加到44人。对于这所学校，校長有深遠的抱負，就是讓它成為正式的高中。အဲ့လို多မြင့်ပေးသွားတဲ့အခါကျတော့ကလေးတွေအနေနဲ့ဒါကိုယ့်အိမ်နဲ့နီးနီးနားနားနေရာမှာလာပြီးတော့ပညာသင်ရမယ်။မိဘတွေအနေနဲ့လည်းကိုသားသမီးကိုဝေးကိုသွားပြီးတော့ကျောင်းပို့စရာမလိုတော့ဘူးပေါ့နော်။မိဘရောသားသမီးရောအားလုံးပညာရေးမှာလည်းပို့ပြီးတော့အချိန်ပို့ပြီးတော့ရလာတဲ့အခါကျပို့တိုးတက်လာမှာပေါ့။ဆရာမကြီးတို့အဲ့လောက်ထိအောင်ကိုရည်ရွယ်ပါတယ်。其实原本仅是小学学制的顶干中第4小学，由于校舍设计良好，符合中学标准，动工典礼前3天，缅甸政府宣布升格为中学，成为兼具小学部与中学部的新学校。小学毕业可望就地直升。慈济的建筑委员在工程期间也多次来到缅甸走访工地，要求每一个小细节，还带着电脑中的建设蓝图一一解說，希望当地的工地员工能了解慈济理念，替孩子圆一个坚固的求学梦。我们盖的房子是我们的慈济语会是微笑的。这个房子会笑啊，然后这个很庄严啊，那很亲近的感觉。那他们用三角形来盖的话，哈，就是会比较严肃一点。因为我们代表是全世界的爱心，所以我们每一分每一毛钱用在这身上，一定要让他们感觉到全世界的爱心。建校44年，却在纳吉斯风暴中毁的只剩下一间大教室的小学。纳吉斯风灾后，800名学生得分上午、下午2部，甚至是分2地到邻近的佛寺上课。依循着缅甸人传统唱诵歌文，高低起伏的声调，孩子们在克难中依然求上进。挥别风灾，老校再现风华。循规蹈矩的孩子们为这栋爱心建筑注入了活力与朝气，他们仰望着光明。